伊人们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今天准备了一下很多人敲碗的内容，退团 idol 们的最新近况，当然这些都是已经在网上公开的内容，只是给大家整理了一下。 Stray Kids 无尽 Stray Kids 成员无尽在2019年因个人原因突然宣布退团了，当时因为无预警的退团，所以让粉丝们都非常惊讶伤心了。然后在2021年7月8号8月5号无尽相继发表了个人专辑，以 solo 歌手正式出道，之后也出演过网络电视剧，然后在2023年8月30号以新曲 Old Night 回归了。AB6IX 的杨敏，2020年6月 AB6IX 的杨敏因酒驾宣布退团，在不久后就去当兵了。2023年1月，杨敏在 IG 发文表达了对粉丝们的感谢，并表示经历了军队生活后重新审视了自己，再一次对大众们道歉了。不过在今年8月，所属公司声明会发表杨敏的 solo 专辑后，就出现了卡车侍卫吐槽他的回归。然后在2023年8月29号，杨敏发表了新曲 In My Room 正式回归了。April Inaeun 2021年因 April 前成员 Ehyunjoo 引发的队内霸凌争议，最终宣布退团，并在已拍摄好 60% 以上的 Moon Taxi 下车后，2022年进入了演员专门经纪公司 Namu Actors。 虽然与演员经纪公司签订了专属合约，但是目前为止只是陆续在 IG 发布生活照，还没有新作品的消息。刘在的苏进2021年8月14号，因为被质疑校园霸凌，不想给组合造成困扰而宣布退团的刘在的苏进，在退团后一直都没有消息的他，2023年4月，一位粉丝在网上上传了与苏进偶遇的照片，照片里苏进在和朋友逛街，当这位粉丝上前搭话，苏进很礼貌的回答后还给这位粉丝签名了。然后在2023年7月，苏进开设了个人 IG 账号，开设后不到一天就突破了100多万的追踪，之后苏进持续的更新 IG， 而非常多粉丝们纷纷表示想念，希望他能回归演艺圈。LISTRAPIN KINGARAM 2022年因校园霸凌争议， LISTRAPIN KINGARAM 在出道19天后就宣布中断活动，两个月后的7月20号传出了 SOSU MUSIC 决定解除专属合约以及 KINGARAM 退出 LISTRAPIN 的消息。在退团后， KINGARAM 就读于首尔公演艺术学校表演系的2年级，过着一般人的学生生活。NCT Lucas NCT Lucas 在2021年引起私生活争议后，同年8月25号正式发表道歉文，宣布暂停所有演艺活动，最终以亲笔信的形式退出了 NCT 跟 Vision V。 之后一直都没有消息的 Lucas 2023年2月1号突然出现在与 SM 代表的合照后，8月29号也在粉丝论坛发文应援 NCT 的贴文了。MIX Jinny 2022年12月9号，Jinny 因个人原因突然宣布与 JYP 娱乐解除合约，退出了 MIX。 因为 Jinny 是度过了7年的练习生生活，出道后10个月就离开了组合，所以让粉丝们都非常遗憾了。之后在2023年3月18号， Jinny 开设了个人 IG 账号。2023年4月14号，传出与影帝松冈的所属公司签约的消息后，目前持续的在 IG 上传着日常照片。